咋回事？张副官喝了点酒，我说你找他，他死活不来。啊，看样还没少喝。下去，没事。哥，听说你要自立门户？大哥饶命！起来。三十大几的人了，自立门户有什么不好啊？进来。吉安，你表哥没有怪罪你，找你来是要你帮家里办事儿。表哥，吉安该死，吉安本应该跟着表哥一辈子，不该有别的想法。你先下去。想自立门户，好，把我交代你的事儿给我办好了，我帮你立门户。别表哥吩咐。瞧你吓这个怂样。大当家的。什么？鞋。怕大当家的穿惯了，别人做的就不合脚。怎么那么多？棉的、单的、夹的各两双。谢了。大当家的，今儿是初一。对，吃过早饭，我们就要下山了。上了战场，可千万得当心啊，子弹不长眼。如果我没被打死在战场上，活着回来，你嫁给我。不说这些了。李华嫂，不忙走，请跟我来。这东西跟了我十几年，现在送给你。记住我今天说的话，如果我能活着回来，我一定用十六人抬的大轿迎娶你成亲。大哥，兄弟，哎呀，哎大哥，这个你说好了，你以后有事飞鸽传书告诉我啊。好，没问题。五哥，走了，兄弟。大哥，您说的我都记住了，您就放心吧。大哥来了，走。大哥，老二啊，穿上这身军装很威武啊。嗨，就是有点别扭，大哥。我们留在山上这帮弟兄，还用得着穿这玩意儿吗？要穿，一定要穿！穿上了这身军装，我们就是国民革命军了。从现在起，老虎山就是我们的团部。我们吃的是国家的军饷，以后打家劫舍的事，再也不能干了。的事儿啊，咱们长大了以后再说吧。在家好好听娘的话，也要听二当家的、四当家的话，啊。是，你现在什么官啊？团长啊。那祝您多打胜仗，以后当旅长、师长、司令。好。那我就是司令的小少爷了。说的也对呀，那就借你的吉言。大当家的。弟兄们，父老乡亲们。
再回到这里和你们团聚。命令部队开拔。小子怎么才来？哎呦，二当家的，您不让我避着点人吗？我甩了半天才把他们那几个给甩了，瞧真是热的。哎呀，好，你们都到齐了，你们可是跟着我时间最长的兄弟。对，上次议的事，时机到了。对，二当家的，你发话吧。对，二当家，你怎么说？我们怎么办？沈叔叔，怎么一条蛇都没有啊？你们统计一下，靠得住的兄弟有多少？我这头有20多人，个个铁得很。我这儿亲哥们弟兄啊，10来个呢，全留在山上了，就等着二当家你发货了。那是有60个好兄弟。好。60多人，大当家的留在山上不到100人，这跟咱们一条心的就60多人，那咱们还怕什么呀？啊！爷爷，我等这天等了10多年了。我合计了，留在山上的兄弟跟老四近乎的不过10几个，只要把老四和这10几个人收拾了，剩下全都得俯首帖耳。放心吧，大家，这病老四的事儿。交给兄弟我了，关键是得找个说头吧。要个屁说头，咱把这身皮一脱，一枪把老四干了不就完了吗？对，干干干，走。爷哥，哎呀，你先跟我进屋。怎么了？出事了！快点，快！怎么了，傻子？哎呀，干嘛呀？这是哪儿楼要造反？你赶紧带着孩子们先藏起来，我去通知大当家。造什么反呢？我和傻子叔叔在后山看见独眼龙他们好几个人在那密谋。密谋？密谋什么呀？哎呀，你这个女人怎么这么麻烦呀？你听我都做不了，要不然就没命了。
哎，你干嘛去？我得喊秋香去。哎，来不及了，你先带孩子们走，我去找秋香。快快快！别动！别动！你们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要你的命！你们好大的胆子呀！大当家刚下山，你们就要造反？何大炮，是你让他们这么干的？想当年，梁飞虎带着你们哥几个，如丧家之犬似的到了我这老虎山，是我收留了你们。可是你们恩将仇报，谁把我当恩人看了？何大炮，你有没有良心？要不是大当家的上了老虎山，就你这三五十号兄弟，成天干些拦路抢劫的勾当，早就给官府搅了。放屁！老子在老虎山自由自在。今天是我重开山门的日子，我只想问你一句：你是跟我干，还是不跟我干？我呸！你就是贼心不改，大当家的给你指条明路你不干，你非要一辈子当土匪。给脸不要脸。以后喂马的事儿你不用干了，去找个老婆子来喂马。是。那我爷我稀罕你，你可以白吃饭不用干活。再说你这细皮嫩肉的，也不该在这儿养马呀。从现在开始，老虎山还是从前的老虎山，杀富济贫，替天行道，那才是我们应该做的。穿什么军服，替什么鸟大帅卖命，那就是狗腿子。你们给我听清楚了，我何大炮就是老虎山一山之主，从今以后都叫我何司令。何司令。有什么人不服气吗？好，弟兄们，把这身狗皮都给我脱了。梁飞虎穿上这身狗皮和赵元庚那就是一伙的，他连赵元庚杀了他亲娘，挖了他们家祖坟都忘了，可我何大炮我忘不了，老虎山和赵元庚势不两立，赵元庚的小老婆和两个小崽子现在不知道跑到哪儿去了，谁要是能给我抓出来，老子赏他十块大洋。你们放心，这地儿没人能找得着，这是我练功的地儿。筛子叔叔，你练什么功啊？筛子，快去通知大当家的。我早想好了，飞鸽传书，可是我不会写字儿啊。我会写，别太难就成。就俩字儿，二反。小五，全看你的。站住！快快快！
弟兄们也来后山玩啊？好了，对，二当家，那娘们和俩孩子呢？我只能跟您一个人说，您不来，耍什么花样？何子良，我真的只能跟您一个人说，我是诚心想交您这朋友，要不然打死我都不说。只要你告诉我那娘们在哪儿，也许我封你个官当，当我的随从怎么样？小也行，挺好挺好。您过来，我跟您说。好，说吧。您再近点儿啊。我是你祖宗，杜小龙，你打我呀！老子练过金钟罩、铁布衫，你打呀！啊！啊！都别管他，让他血一点点流光，疼死他！啊！这个筛子怎么还不回来？他会不会自己下山不管我们了？胡说！你筛子叔叔是天底下最仗义的人。你筛子叔叔能说，他也许把那些造反的人都给说服了呢。牛蛋，你拿这个石头干啥？他在担心他娘。牛蛋，别担心啊，你娘她不会有事儿的。你们两个听好了啊，这几天不管发生什么事儿，你们两个人都不许离开这个山洞，知道吧？咱们就在这儿等你们骰子叔叔，他不来接咱们，咱们就不走，听见没有？娘，我听你的。牛蛋，听我娘的。奶奶，二当家的，叫何司令。何司令。学聪明了，怎么没想着跑啊？秋香哪有那胆儿啊？再说了，我往哪儿跑啊？你说，老子以前想稀罕稀罕你，你怎么老是跑啊？你要是早跟我睡了，现在多好，我是司令，你就是司令夫人了。秋香愿意跟着何司令，能跟何司令做压寨夫人，那是秋香的福分。完了，你也配给本司令做压寨夫人？告诉你，今天是本司令重开山门的日子，我就是拿你助助兴，到明天我就把你交给兄弟们使唤。瞧把司令给气的，以前是秋香不好，以后啊，秋香想着法的加倍的好好的伺候何司令。你要是不好好伺候我，也让你活不过明天。
这娘们有点胆量，敢行刺本司令，我告诉你，我玩完这娘们我就在这儿一直等你。我早想明白了，你肯定就躲在山上。老天有眼，真让老子等着了。今天是本司令重开山门的日子，正想找个活物来祭天。你跟你的儿子正宫的事，一个是赵元公的小老婆，一个是梁飞虎的干儿子，我今天就要宰了你们来祭天，昭告天下，我何大炮绝不跟赵元庚、梁飞虎同流合污。还有什么本事？把你儿子交出来！有种，你找赵元庚、找梁飞虎去啊！拿孩子出气，算什么英雄？老子没种，老子也不是英雄。可是老子心里跟明镜一样，赵元庚、梁老虎上了战场，那就一个字，死。要我也不敢重开这山门，今天我就宰了你。这就是老子当司令的说的。你做梦吧你！告诉你，儿子早就下山找大当家的去了，等大当家的上来，一枪毙了你。蒙谁呀、啊？山上的各个路口，兄弟们把得死死的，那小兔崽子跑也跑不出去。我也没工夫跟你废话。肩膀头子、腿、小肚子，我该先打你哪儿啊？啊！只要老子一开枪，弟兄们马上进来把你拿了。臭娘们，找死！别杀他！有本事冲我来！他我已经用过。你留着我明天用，臭娘们儿，去死吧！好，安，娘，臭崽子！被行刺了，老虎山不可一日无主。如果弟兄们信得过我，我愿意带领弟兄们重振老虎山的威风。好，师哥，师哥，打今儿起，你就是我们老虎山的下司令了啊！奶奶的，把这娘们舌头给我割了，我让她唱。我来，奶奶的，我叫你再唱。娘，娘，娘，这小王八蛋，他不是哑巴，嘿，你不是哑巴。没白活，有人管我叫了一声娘。你个臭婊子，我还不信了。
好几百呢。穿的是不是兵皮？不是，是百姓的衣服，手里拿的都是重家伙。碰上和咱们抢山头的了。弟兄们，别怕，方圆百里还没比咱们老虎山更大的队伍。走，给我冲进来。里面的土匪听着，人有头债有主，我绝不会滥杀无辜的，只要你们投降，我一定留你们一条生路。想要命的赶紧出来投降。管他哪儿的队伍呢，咱们还是投降吧，包脑袋要紧。哎，外面的英雄，你们听着，我们投降了，我们这就出来啊！别开枪！快！我们投降！别开枪！我们投降！我们都投降啊！别开枪！我们投降。全都出去。你瞧，就这么巧，我又救了你一命吧。哼，幸亏你来了，要不然还真没命了。快给我们松绑吧。谁捆的这是？累疼了吧？快给我们松绑啊。不急，正好我有件事要问你。是你儿子？你问这个干嘛？我带了100多弟兄，带了最好的武器上山，你还问我干嘛？当然是要接你和小少爷回家嘛。哪个都不是。哎呀，你这又何苦呢？你要是在山上过得舒舒服服的也成，我都替你高兴。可是你看看，这都成什么样了？幸亏我来得巧，要不想想我都后怕。赶紧告诉我，哪个是小少爷？我不是说了吗？哪个都不是。你回去告诉赵元庚，他这辈子就该断子绝孙。说你这个女人，你怎么这么倔呢？哟，好久不见。哦，让我想想，快10年了。
张副官，你快把我们都放了吧。可以。副官，你得告诉我，哪个是他儿子？秋香，别理他。不说，你跟。这是我侄儿，你看这小子长得一看就聪明，哎，像我侄儿。我是你亲表叔，来接你回家的啊。乖乖，不怕啊。你这个娘们真是恬不知耻，居然把小孽障生下来养这么大。别以为我不知道这小孽障是怎么回事，别忘了，我是赵元庚的亲表弟。对不起，我得替我表哥把他弄死。张杰，你敢？你闭嘴！这事儿跟你没关系，这个小孽障必须得死。不是他，不是他。他才是赵元庚的儿子。我在给孩子喂奶的时候，偷偷把孩子给换了。我怕我儿子从小就背着不好的名分，一辈子也没有出头的日子。这些年，让你疼的是我儿子，让你儿子没有娘疼。我儿子去死啊！我还长着良心呢，栓子，栓子，娘对不起你，你才是我儿子。你应该管我叫娘。这些年，要是没有他，咱们娘俩早就没命了。今天，咱们不能再让人家儿子替咱们背黑锅了。
姐，你听着，你要杀就杀那个，那个才是我秋香的儿子。秋香，娘，娘。哎呀，我的婶儿啊，给我唱上戏了，赵氏孤儿啊，省省力气啊，回去给我表哥唱，我表哥爱看戏。来啊，全都给我带走。三当家的，怎么一个人都没有啊？走。挺有计谋，要不是他胡说八道，你的脑袋早就被打碎了。哎，对了，哑巴，你什么时候会说的话？我不叫哑巴，我叫牛蛋。我知道你叫牛蛋，你什么时候会说的话？怎么连我都不知道？问你呢，说话。下去看看。是。热的，那边追。这。秋香，你刚才说的话，是为了救你儿子，还是说都是真的？问你话呢，没想到没死成啊！早知道活着这么受罪，当初就不跟你离开赵府。你这回可美了，继续回去做你的五奶奶，我还不知道怎么死。我问你孩子的事儿，说话呀！